现在在休斯顿最豪华的别墅区，为戴戴的婚礼发来最真挚的祝福。大家应该也看得出来，咱现在在休斯顿混的这个地位，啊，豪车、美女，还不能有出现。如果戴戴和齐玉明有时间来休斯顿，丰田中心的头牌球票啊，豪华游轮啊，越南城的顶级按摩啊，都包在我身上了。啊，然后祝你们两个新婚快乐，白头偕老。还有，许一鸣，如果你敢欺负戴戴，老子立刻从休斯顿带人过去收拾你。哎，你俩在这干啥？啊，快跑！快跑！发生了一点小小的意外，不影响本次视频的拍摄。总之，戴戴一定要幸福哦！哎，小伙子，你们擦车的小费。